薇薇，欢迎来到这里说事儿。以往我们就讲啊，这次疫情对美国经济结构、社会结构的打击是非常严重的。上期节目啊，我们分析了一下，疫情将加快美国的贫富分化。可是大家知道吗？在这场疫情打击之下，美国年轻人的生活将受到更大的影响。其实啊，早在疫情之前，过去五年、过去十年，美国年轻人的生活早就不如上一辈了。你想，美国大量的制造业外迁，制造业外迁带走的也是大量的就业机会。为什么特朗普四年之前能选上来，就是因为很多美国人感觉到再这么搞下去不行了，美国彻底的空心化了。是的，美国还保有相当的高阶职位， IT 啊、金融啊、律师啊、医生啊，这些传统的高收入行业美国是有的，但是这些行业能容纳多少就业啊？大量的美国年轻人他是找不到这么高薪的工作的。而传统的制造业又外迁，那么留给很多美国年轻人的就是一些低端的这个加油员啊、收银员啊、餐馆服务生之类的工作了。但是啊，美国比欧洲强一点，美国家底还是比较厚的。在欧洲大陆上有的国家甚至年轻人的就业率不到50%的时候，美国年轻人相对而言找工作还是比较容易的。然而疫情的到来啊，改变了这一切。一开始大家可能认为啊，你看这个疫情啊，精准打击的是美国老年人。老年人易患，一旦得上病之后呢，老年人有各种各样的慢性病，所以老年人很容易撑不过去。但是由于谁都知道这个疫情对老年人是精准打击，所以啊，美国老年人反而更加戒慎恐惧啊。老年人不想自己早死啊，因此人家应对这个疫情相对而言还是很严谨的。美国年轻人不是这样，年轻人一听说，哎呦啊，这个病合着对我们年轻人没什么损害啊，那么太好了，那么我们为什么要遵守各项政策啊？隔离啊，不能出来啊，不能打工啊，不行，我们不但要出来，我们还要狂欢。所以我们还听说美国好多州搞了这个所谓的新冠派对啊，就是有很多年轻人认为啊，我得上这个病也没事儿。可以说美国最近啊，相当于二次爆发了，每天确诊5万8万，这就是很多年轻人傲慢无知造成的。而另一方面，疫情对美国经济有没有打击？打击太重了，就像我们上期节目分析的那样啊，一些高端行业，比如说金融啊、IT 啊，它完全可以远程居家办公。疫情对于这些行业的影响不大，个人收入呢也没有减少太多。可是疫情打击之下，传统的很多低端工作没有了。你想，大量的餐馆停业甚至倒闭，小商小贩也好，超级市场也好，有大量的是关门。一开始大家可能觉得，哎，关个一两个月，我停工停产没事儿。没想到从今年3月份到现在，越拖时间越长，而且根本看不到一线曙光。所以大量的低端工作机会正在丧失。而谁需要这些低端工作机会呢？当然是大量的美国年轻人。本来这个收入就微薄，现在好了，连工作都没有了。而且跟他们的上一代、上两代相比啊，好歹美国的60后、70后、80后啊，人家是经历过美国最辉煌的时候的，手里多少还有一些钱，房子可能是自己按揭购买的。而今天的美国年轻人，那手里真是没有钱啊！一方面手里没有钱，另一方面工作机会在丧失了。那么我们让美国年轻人靠什么养自己啊？这会给美国年轻人带来极大的挫败感。以往我们调侃欧洲，说是欧洲各国经济不行，它的经济不行首先就在于年轻人找不到工作，大量的年轻人是无所事事的。你这个一两个月还行，一两年找不到工作，这会消磨掉年轻人的意志和战斗力。所以我们说新冠疫情对美国的打击是致命的，很有可能在未来一两年，美国经济会越来越坏，滑落到欧洲的状态呀。今天的视频你满意吗？点击赵理说事的头像，还有更多精彩内容啊。